最近在家里洗衣服的时候发现，新买的洗衣机有水温调节的功能，于是我决定来实测，调整至40度与60度是否真的可以达到标示上的水温。测试完发现，透过滚筒底部加热后的水温，温度设定越高，温差就越大。建议若要用热水功能时，外接热水管会比洗衣机自己加热水温来的省电。